本分局于日前接获赤崇地区有多起车辆遭打破车窗窃取车内财物案件，那警方立即组成专案小组积极追缉，经扩大调阅监视器后锁定一名詹姓嫌犯，他于4月24日凌晨持云林地检署所核发之拘票将詹嫌查缉到案。那詹嫌是以拾取路旁石头将车窗打破之方式随机对停放之车辆窃取车内的财物，那经警方锲而不舍扩大侦办，掌握詹嫌交通工具及住居所后，那顺利将詹嫌具体到案，全案依窃盗罪移送台湾云林地方检察署侦办。另外有检察官向云林地方法院申请羁押获准。那本案发生后，警方立即掌握犯嫌身份及踪迹，于最短时间内将犯嫌弃获到案，展现警方维持地方治安之决心。另外呼吁本案相关之被害人请尽速与本分局来联络。另外提醒民众离开车辆时应立即上锁，避免将财物留在车上，如遇可疑人事物时应立即报案，由警方来进一步查证，以保障民众生命财产的安全。